念是大慧菩萨，复白佛言：世尊，唯愿为我及诸菩萨说总通相。若先分别总通相者，我及诸菩萨通达实相，通是相义，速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随各相及众魔外道，佛告大慧：谛听，谛听！善思念智，当为你说。大慧白佛言：威廉受教。佛告大慧：一切声闻缘觉菩萨，有二种通相。为总通及随通。大慧，总通者为原自得成真相，远离言说文理妄想，去无漏界自觉地自相。远离一切虚妄觉相，降伏一切外道众魔，原自觉去光明分法，是名总通相。云何说通相？为说九部种种教法，利义不义，有无定相，以卡方便，随顺众生如应说法，令得度脱，是名说通相。大慧，你及于菩萨应当受学。你是世尊，世尊欲重宣此义理说偈言：总及随通相，言自以教法，略见善分别，不随自觉相，非有真实性，如依夫妄想。云何起欲想？非成为解脱。观察自有为，生灭定相事，正中以理见，颠倒无所知。一是为真谛，无罪为涅槃。观察世妄想，如幻梦芭蕉，虽有贪慧痴，利息无有人。将爱生自因，有界如幻梦。你是大慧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唯愿为说不实妄想相。不实妄想云何离生？说何等法名不实妄想？以何等法中不实妄想呢？佛告大慧：现在，现在，令闻如来如是之义，度所饶益，度所安乐，爱悯世间一切天人。谛听，谛听！善思念智，当为你说。大慧白佛言：现在世尊威廉受教。佛告大慧：种种义，种种不实妄想计着，妄想生。大慧，念所念计着，不知自心限量。你对有无见？你对有
武无见，情长外道见。妄想失去，继续外种种义。心所妄想，继续我所生。大会白佛言：世尊，若种种义，种种不实妄想，继续妄想生，业所业继续，不知自心现量，及对有无见，情长外道见，妄想失去，继续外种种义，心所妄想，我所继续生。世尊，若如是外种种义相，对有无相，离性非性，离见相。世尊，第一义亦如是，离量含分，譬如因相。世尊，何故一处妄想不实义？种种成继续妄想生，非继续第一义处上妄想生，将无世尊说邪因论邪，说一生一不生。佛告大会：非妄想一生一不生，所以才好呢？为有无妄想不生故，外现性非性，各自心现量，妄想不生。大会，我说依乎自心种种妄想相故，事业在前，种种妄想性上继续生，分何依乎得离我所继续见呢？离作所作因缘贵，各自妄想心量。身心转变，究竟明觉一切地。如来自觉境界，离我法自性，事见妄想。以是因缘故，我说妄想将种种不实义继续生。知如实义，得解脱，识种种妄想。尔时世尊欲中宣此义，离说偈言：自因急疑言，从此生世间。妄想着事故，不知我所通。世间非有生，亦复非无生。不将有无生，亦非有无。自因急疑言，分何以妄想？非有亦非无，亦复非有无。如是观世间，心转得无我，一切成不生。以种言先果，一切言所作，所作非自有。事不自成事，有离事过故。无离事过故，非有成可得。观诸有为法，离攀缘所言。无心即心量，我说为心量。量者自性处，缘性离故离。
成究竟妙境，我说名为量。事实是第五，彼即无实事。自因因识因事实，无事亦复然。有四种平等，上及因成生。第三无我等，第四修者，梦想失去转，有种种心性，境界以外现，心见比种种，建立以心在，我说为心量。离一切诸见，及离相所想，非得亦无生，我说为心量。非性非非性，性非性识离，为彼心解脱，我说为心量。如如以空者，涅槃即法界，种种以生心，我说为心量。尔时大慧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如世尊所说，菩萨摩诃萨当善意义，云何为菩萨善意义呢？云何为义？云何为义？佛告大慧：谛听，谛听，善思念智，当为你说。大慧白佛言：现在世尊为人受教。佛告大慧：云何为义？为言利梦想和合，以音好顿邪气人业报，因彼我言说，梦想失去继续生，是名为义。大慧，云何为义呢？为离一切梦想上、言说上，是名为义。大慧，菩萨摩诃萨以如是义，独一静处，闻思受会，言自觉了，向涅槃城，失去心转变异，自觉境界，观地中间性正义相，是名菩萨摩诃萨善义。复次大慧，善意义菩萨摩诃萨，观义以义，非义非不义，观义以义，亦复如是。若义以义者，即不因义变义，利以义入义，如灯照射。复次大慧，不生不灭，自性涅槃，三性一性，心自性定。如言说义继续，对建立及诽谤见，而建立而梦想，如幻种种梦想现。譬如种种幻以众生作以梦想，非性行也。尔时世尊欲中宣此义，离说偈言：彼言
既妄想，建立以自法，以彼建立故，是对年离中，阴中无有我，阴非即是我，不如彼妄想，亦可非无我。一切实有性，如幻以妄想，若如彼所见，一切应见地。一切法无性，净非实无有，不实如彼见，亦非无所有。复处大会，知色相今当说，若先分别知色相者，立即诸菩萨，即能通达知色之相，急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大会彼智有三种，为世间、出世间、出世间上上智。分合世间智，为一切外道凡夫继续有无。分合出世间智，为一切声闻缘觉对自强相期望继续。分合出世间上上智，为诸佛菩萨观无所有法，见不生不灭，离有无品，入如来地，认法无我，言自得生。大会彼生灭者是色，不生不灭者是智。复处对相无相，及对有无种种相因是色，超有无相是智。复处中庸相是色，非中庸相是智。复处有三种智，为知生灭、知自强性、自强相、知不生不灭。复处无碍相是智，境界种种碍相是色。复处三事和合成方便相是色，无事方便自性相是智。复处得相得色是相是色，不得相是智。自得性智境界，不出不入，故如水中月。尔时世尊欲中宣此义，而说偈言：采集业为色，不采集为智。观察一切法，通达无所有。大智自在力，实则名为慧。白境界为心，觉想生为智。无所有极性，非即种是性。心意及意识，远离思维想，得无思想法。佛祖非声闻，即净成净忍。如来清净智，生于显圣义，所行识远离。我有三种智，性开发真实，
以彼上思维，色业受诸性，理性不相应，地理诸所有，计着以自性，将诸性闻声，超度诸心量，如来地清净。